更加灵活和有效。反正我们是现在我直接面向 C 端嘛，该改就改了，改成那个灵活地方，现在改起来看起来很空洞，很无趣，对吧？这一改，或者还有一个就是，是不是说如果未来是变成 CDS 的方式，我们那个东西是一个输，就当时说是变成 API 了，是不是这两个开销以后可以说你可以去调用自己的大模型去生成，对吧？相当于说未来的比如说我们自己去干，然后不同的，那就是如果变成 CDS，你去调用你的那个它自己的 API，我就不管，但是你是基于我这个去做，所以它会比那个传统其实调用要好，这个也好。Ladies and gentlemen, as the train will only stop at the station, the local passengers please get ready to wait at the door. Please note the gap and tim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train and platform. We are arriving at Jiangsu Station. 所以我们把这个好处拿到以后，那就全点禁止吸烟，感谢您的配合。列车即将到站，随后车行驶时间很短，没有到站乘客。那这样的话，因为如果是这样的话，就相当于说我们之前看的那个设计的那些灵活的能力，那怎么上？那我们就是产品就可以，就因为它的那个能力的加持，就是可以变得很灵活很好，这样理解对吧？因为要我们自己去做成那种什么分类情况讨论，我们做不上。车站就要到了。Ladies and gentlemen, as the train will only stop at the station, arrival passengers please get ready to wait at the door. 我只调结果，我不让他去分析啊。所以说那个 CKS 里面有一步就从调这个结果，然后这样的话就有一个，而且就有把这个东西看成一个主要的方向，然后它就又有严肃的这个稳定的结果，然后又有灵活的输出，就可以做各种各样的事情，对吧？所以后面我们就要集中精力，就是把这些结果变成一个是一个生成的一个结果，对吧？这样的话，我感觉这样的就很完美了。所以后面这个大模型的能力，那就是我们外在加载的能力啊。对。对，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好的。如果或者说，是不是说，如果特别有，我们直接把它配好那个ChatGPT的那个东西，如果有这个，就是它付费，就直接付费了，然后我们在里面就我有 API 就自带的这个东西，是不是也可以？对，是啊，我的意思就是，因为有的人他没有这个，我说ChatGPT是最好的，他没有，那你就用自己免费的，那不就可以分担消费嘛？这意思，理论上是这样啊。行，那我现在就是上次讨论的那个我对ChatGPT那个分类讨论能力很强，我想复制，我感觉第一复制不出来，第二呢，其实可以借用它的这样一个能力，我们都不用花钱，只要把这个接口搭好就行，这样理解对吧？所以我就感觉说，其实很多人做类似的，你看他啥也没有，他就可以做出这个东西的，他不需要做那么细，他就是把出去抄抄剪剪把它拼在一起，对吧？我们现在营业也要这样干，不然的话我们怎么可能，对吧？对，所以我刚才提个点就是把我们既有的东西和大模型能力结合起来，就使得我们具有一个泛化的能力，这个很重要。